距离3月8号世界棒球经典赛剩不到一个月就要开打了。旅美棒球好手张玉成呢，13号从美国搭机返台，第一站就到了台中市府拜会市长卢秀燕，而市长是化身成了球迷跟他索取签名，同时也不忘叮咛要调整时差，保持最佳状态。可以签个名吗？市长卢秀燕拿着2019年亚锦赛的夺冠照片，笑说要给旅美棒球好手张玉成签名，瞬间化身成球迷。这里是市府的迎宾室，距离世界棒球经典赛剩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就要开打。入选台湾队的旅美棒球好手张玉成返台第一站就是拜会卢市长。那玉成呢，是我们台中市自己栽培的这个棒球好手，我们的子弟兵。那这次呢，回国效劳，专程为了这个棒球的经典赛回来哈。那第一个我们要表示感谢，也表示竭诚欢迎。那第二个，因为他过去在旅美的表现，或者是过去在台中、台湾当选手的时候，他的表现大家有目共睹哈，所以我相信这次在我们的这个世界棒球经典赛中华队里面哈，他一定能够打出好成绩哈。旅美棒球好手张玉成13号刚搭机返回台湾，就到台中市政府与卢市长相见欢，而他14号就要到斗六的棒球场报到，投入球团练习，面对球赛，张玉成也信心满满这么说。其实我回美国已经一个月了这样子，因为这些计划都是我每年都会先回美国做训练这样子，然后现在的身体状况就像往年一样，跟春训一样，就是已经准备好，然后迎接每场球赛，赢下每场球赛。所以这个时差的调整要注意哈， okay, 那没问题，才能够保持一个最好的状态。对哈，那我相信中华队的教练还有教练团哈，都会协助你这样子哈。对，那好好的在国人面前享受这场球赛。可以。距离备战还有一点时间，妈妈市长也不忘叮咛他要调整时差，保持绝佳的状态，代表台湾队继续为国争光。